真是太慢了，穿过这个林子就到青丘了。走了。我不是要擅闯这个林子的，我只是借个路。我是青丘白凤九，休得无礼！东华帝君，你是何人？东华帝君，啊？你还想这样抱着我多久？你真的是东华帝君？不像吗？不像，我在哲言的藏书里看过你的画像，真的不像。哲言，哲言，十里桃林的上神。你是他什么人？我是青丘五荒之北荒帝君之女，九尾狐之后青丘白凤九。青丘白凤九见过东华帝君。原来是白家人。白家的人竟然还会怕一只金泥兽？你还未飞升上仙吧？没。既然东华帝君救了凤九一命，那凤九一定要报答的。不必。那如何是好啊？我姑姑时常教导我说，这世间有因果循环，有因就一定要有果，有欠就一定要有还。你姑姑，青丘白浅，帝君可认识我姑姑？曾有过几面的缘分。你姑姑和天族，他们的缘分可是深得很。是吗？为何我从来没有听姑姑提起过？她似乎不太愿意提起天族的事情。难道你不知道，哲言和胡帝白芷现在正在天宫，为你姑姑讨说法？是吗？你还想跟我多久？我只是想要报恩。回帝君，小仙在此守了快7万年，这东皇中从来没有异常。可本君近日观星象，擎苍似乎有所活动。怎么可能呢？擎苍不是早在几万年前就被墨渊上神封印了吗？
若真如帝君所言，小仙恐怕……我知道你应付不了擎苍，时刻盯着这钟，10日内若有任何异动，震动此灵，本君就会立刻赶来。小仙遵命。切记，无论有任何异动，都要用法术震动此灵。遵命。本君念你是青丘帝姬，先前的事情不与你计较。倘若再跟上，休怪本君不客气。哎呀，可是震死小仙了！刚才那只金泥兽啊，可比你厉害多了。金泥兽？可是异界山林里的金泥兽？哎呀，那可厉害的很呐！怕只有法力高强的上仙才能镇住它。又是上仙，又是上仙，能不能不要再跟我提上仙了？我也不知道何日才能飞升。哦，对了，不知仙姬再次召唤小仙，所为何事？帝君说，方才给你的小铜铃，只要此处有异动，你就用法力来镇灵，这你还记得？小仙不敢忘。如今帝君他改变主意了，说让你用这个笛子更妥当些。这……你不相信我啊？哎呀，小仙怎敢不信？仙姬同帝君一同来此，小仙是亲眼所见。只是这小灵该如何？你给我就好了。好，仙姬说好。那小仙告退了。哎呀，糟了，我得赶去给姑姑过生辰了。哎呦，小狐狸回来了。凤九这回是特意赶回来给姑姑过生辰的，祝姑姑继续做四海八荒万万年第一角色。姑姑听了此话，可还欢喜？欢喜。姑姑还是老样子，为老不尊。敢说姑姑老，就让你做一阵子小狐狸吧。这是个好东西啊，虽然不知道你是打哪儿偷来的。姑姑这是要去哪儿？
当年的昆仑虚，仙雾缭绕，众神朝拜，怎如今也落到这种地步？原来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昆仑虚啊！从今日起，你们就是昆仑虚墨渊战神座下16弟子，紫蓝神君。谢师傅。17弟子，四阴神君。谢师傅。师傅，这是我的天劫啊！师傅。勾起眼底的寂寞，对你的难舍。救师兄，救师兄！淹没3600年心事。等我。师傅。旧歌，越想忘记越深刻，忘了，醉了，以为放下了，却在梦醒后想起你泪。昨日途经十里桃林，到这烟那处，给你取了3壶桃花醉。师傅为什么会给我带酒啊？明日不是你的生辰吗？姑姑深夜来此，就是为了偷酒喝。坏了！小丫头，你也跟了我一路，可领略了这天族第1圣地的风采。姑姑呢，要出一趟远门。这个册子里面记载了一个法术，这法术如今只有我一人知晓。若我死了，令法术失传了，四海八荒就要有大麻烦。你这铃铛是东华帝君给你的吧？我刚才一看便知道了。至于你这铃铛是如何拿来的，若姑姑还有命回来，再好好审。为何如此说？姑姑，你要去何处？你肯定是想问姑姑要去哪儿吧？你一定也知道，姑姑不想说的事情，谁拿我也没办法。你在此睡上3日，3日之后，我用来保护你的仙杖会碎掉，震动此铃，替你换来帝君。睡吧。
君，他是震动了吗？你为何在此处？我是跟着我姑姑来到这儿的。姑姑，就是那位从不露面的青丘白浅。对啊，我姑姑就是白浅。我记得昨晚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昨晚了。我睡之前看见我姑姑离开十里桃林，所以我就跟着她到这儿来了。莫非你姑姑和昆仑虚有什么渊源？没有啊，我从来都没有听姑姑提起过。这个可是你姑姑留给你的。不错，是我姑姑留下的。你可知道这上面记载着什么？我姑姑说，上面记载着一个术法。不错，它记载着上古神器东皇钟如何封印元神的术法。东皇钟，那不是可以毁天灭地的法器吗？不错。那不是在7万年前，就在弱水河畔，害得墨渊上神魂飞魄散的法器吗？不错。墨渊就是用这术法封印了擎苍。看来你姑姑和昆仑虚确实大有渊源。怎么可能？我姑姑出生之后从来没有离开过青丘。真的？真的。帝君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怎么敢骗你呢？啊！帝君去哪儿啊？你究竟要跟我到何时？我说过要报恩的。我要你报恩了吗？哲言说，欠别人的就一定要还，如果不在这儿还，就到别处还。所以凤九仔细考虑了一下，我还是主动先报恩比较好，这样我还可以选择如何报恩。那，你打算如何还？凤九还没有考虑好。自墨渊走后，这昆仑虚还从未如此热闹过。东华帝君，你来这昆仑虚做什么？我只是路过，顺便进来看一看。如今已是人去楼空，再无当年盛况。再次打扰帝君清静了。阿英，7万年了，你究竟去了何处？帝君，方才我得一悟，本帝君才明白，那东皇钟封印并不能长久。此事可要立刻奏禀天君，找寻个对策。何时会解封？就是今日解封。今日？那封印的术法，7万年便会解除。7万年？那今日在弱水河畔出现一位姑娘，应该就是知道封印即将解除，去封印擎苍的。
7万年。封印会解除的事，帝君都不知道，这四海八荒的，还有谁会算出此事？并非是算出的，而是这位姑娘早就知道会有此事，却未告诉任何人。恐怕是早就做好了打算，要独自与擎苍一战，不牵连任何人。越听帝君这么说，我越是钦佩这位姑娘了。敢问帝君，此人是谁？十有八九，应该就是这位小殿下的姑姑。我姑姑。小仙还未请教，这位小殿下是？在下青丘白凤九。是胡帝的孙女，凤九小殿下。正是在下。那，你姑姑就是青丘白浅喽？不错啊，我姑姑就是白浅。那岂不就是太子殿下的正妃？什么正妃啊？我姑姑不是要嫁给二皇子吗？怎么变成太子了？此事说来话长。那就长话短说啊。好，那就要从你姑姑洞中那只小巴蛇说起。小巴蛇？你说绍兴吗？不错，就是绍兴。绍兴他……帝君为何猜是青丘白浅？你手上的那个册子，是昨夜白浅留给这位小殿下的，上面清清楚楚写着东皇钟的封印术法。你觉得是不是太巧了？是太过于巧合了。不过小仙有一个疑问：传闻中白浅自出生后就从未离开过青丘半步，他是如何知道墨渊上神的独门术法？这也是本君所疑惑的。况且传授这种独门术法，通常都是师徒关系。墨渊上神好像一向不收女弟子。小殿下，你可知道什么内情？我姑姑和昆仑虚没有半点关系。哦，那就奇怪了。这个疑问，恐怕只有等到墨渊死而复生，才会有人给我们答案。或者，等夜华娶了白浅，你可以亲自问问他。帝君说笑了，青丘那位白浅姑姑辈分太高，小仙可不敢随便开口。哎，这位星君，你勾起了我想听故事的欲望，你要负责将此事讲清楚。讲完之后，你要帮助我完成对帝君的报恩。报恩？没错。啊，快，你先告诉我，我姑姑为什么要嫁给太子啊？还有，你们刚才讲我姑姑封印东皇钟的事情，我听得云里雾里的，可否为我讲清楚一点啊？走吧。啊？边走边说。小殿下想从哪一桩先听起啊？那就先讲小巴蛇的吧。好。我几日不在，那小婢女竟然让我姑姑成为天下笑柄。不行，折颜和爷爷能忍，我忍不了。忍不了又如何？你姑姑都不在乎。那姑姑能忍是因为她大气，我可忍不了。要不，星君你带我去天宫吧。啊？啊什么呀？我得去教训那只小巴蛇啊！那我这不是犯了挑唆之罪吗？你为了这个女人，废了自己的前程，可有怨恨？儿臣不敢。你可以带走这个小巴蛇，但是不能给他任何名分。这是本君最大的宽容。
儿臣遵旨。少卿，你给我站住！我姑姑待你不薄，你竟抢了她的未婚夫婿，害她被天下人耻笑。小殿下，你还知道我是小殿下呀？千错万错，都是少卿的错，还请小殿下不要生气。小心气坏了身子。哼，就知道装柔弱。放肆！哪里来的野丫头，竟敢在天宫撒野！你敢拦我？你……哦，你就是那个负心汉，天宫的二殿下桑吉。啊，不对，你已经被贬了，不是什么二殿下，你是北海水君。你的阶品还没有我高，你凭什么要拦我？住口！北海水君，北海水君，请息怒，小殿下也息怒啊。此事既然天君都有了裁决，那二位就以和为贵，以和为贵。看在司命星君的面子上，本君饶你一次。我堂堂一个青丘女帝姬，不要你看谁的面子，是你先负我青丘的，我骂你几句，你还受不住吗？你，凤九，帝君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难道看着你和北海水君顶撞吗？我是在替我姑姑抱不平。这位是青丘的小帝姬，被胡帝宠惯坏了，水君莫放在心上。哈，不敢，不敢。这位姑娘，你可是一直在青丘白浅身边伺候？是。那，你可听说过司音？坏了，帝君这是要追查墨渊上神的下落吗？那小八蛇他……少卿不知，还算有那么点点良心。你可知道我是谁？不知。我是东华帝君。你若骗我，可是无人能救得了你。帝君，你吓唬人！少卿，当真没有听说过司音。坚持住啊！哈，帝君，你就别再逼他了。他常年住在青丘，怎么会认识7万年前昆仑虚的司音上仙呢？说的也是。帝君，太成功。大胆，竟敢擅闯太成宫！四海八荒，还有我白凤九进不去的地方？